看今天我们卖得到1万块钱不？亮亮，我们要杀40多只鸡，20多只鸭子。不得行，不得行，你拿起来嘛，我不得行，我们都得行了。谢谢哈，开工。来，黄的鸡，对，麻鸭子，最后一只黄鸡。不蒸，不抢，还有一只了。哎，它生了一个蛋呢。那只鸡还是那个蛋。来，哈儿个人做了个人的哈，我们拿到那边去采。耶，那个队伍有点大哟。走。哎呦，搞得满街全是鸡味鸭味去。姐姐的第一个上称196，好170斤，150小黄鸡，好的，鸡不嘛，好鸭子，花木鸡乖，186那只，这只是166，又比大业务哟，296两只鸡，这太大了，我们给下面谈好了的，哎呀。姐姐，哎，对的，姐姐，我们来杀鸡来了，哈，风雨无阻，继续卖鸡，每次卖鸡都下雨。都是我上次来也是。有吗，姐姐？哦对，他带你们去杀。全部拧成落汤鸡、落汤鸭了。快点买鸭子，买土鸡，买兔鸭。你看一下嘛。我看我也喝过的。不中，124，亮亮。差点点儿，差不多7斤那个样子。你要那个什么？那个吗？7斤1两。姐姐，买2个粑粑吃。哪个？那个白糕嘛。那好多钱呢？热的嘛，冷的嘛。热的好。来2块钱嘛。哎呀，我买了个粑粑来。哦，我手是长的全是粑粑。我不晓得。这哈，要得，成交。鸡不？好，又买头2只。走嘛，师傅来的。姐姐要那个哈，好，师傅要耶，又卖出去1只。哦，买兔姐，买起走啊，还有几只了？10点了。1万的目标实得先不？1万块钱。得行，师傅，你不要杀鸡的那个问题，你不要愁，我们帮你解决，你来看鸡就行了。有2只、4只，车上还有几只？还有5只。最后加油，最后的几个，有没有看到我水了？卖不完走那个货，亮亮帮我们养到哈儿。今儿带的多，还有9只。还9只啊，还是说我嫌它丑，它肉嘎嘎吃香得很。对，它就是老了，所以今儿又淋了雨。我们货真价实的，不得跟你说谎话，是啷个就是啷个。我给你看嘛，我们的视频，那些鸡都是那些婆婆娘娘叔叔喂的。那就称那个嘛。要得，成交。来，上称。卖那只鸡都讲了20分钟才把它卖出去，称出来是115，妹妹。啊，就收了130哈。师傅买土鸡1只，亮亮那看嘛土鸡，亮亮你都收摊了呀？卖的他们都收摊了呀。要得，我小孩给你打。买土鸡买起走啊！5鸡哈，5鸡，打嘛哈，走嘛，走，妹妹看到我哈。好不好吃你都给我个反馈。好，鸡哥哥拜拜，跟着他去过年。哎呀，又买头2只，还是3只。啊，还是3只。买土鸡，亮亮，货真价实的土鸡，25。哎呦，亮亮你又收摊了呀？糟了，姐姐卖不完那个，过年节我不卖了，妹妹不卖了，太暗了。走吧，我们回去吧。来，我们不管是卖完还是没有卖完，都要到开心时刻。看我们的目标实现没得呀？耶！今儿1万块钱的目标没实现到耶。只有8800多。走，回去吃鸡。没事，我们可以吃，天天都吃鸡。请了的羊儿有米吃，
我是一个卖野菜卖上瘾的人，又在老地方摆，越努力越幸运。今天带来的货必须得幸运的卖出去，炒面、白面、新鲜洋芋，还有6颗鸡蛋，通通的幸运卖出去。手一支，它的皮就掉了，嫩得很。拿去把它洗一下。娘娘，我只要点点水就够了。我把点去了。找邻居借了点水来洗那个洋芋。那个篱笆洋芋洗了之后，马上就改头换面的。这2个，这篱笆多得很。谢谢，开张了，开张了。那个篱笆洋芋还很受欢迎的，它最先开张。好嘞。我前20斤那个口跟你说了的。啊，对对对，他跟我说的。哎，我一早起上来我都。5块钱一斤，炒面。你闻嘛，闻得到米香味儿。你是哪儿米嘛？我们涪陵临时哎。好。来的。小洋芋好闻嘛？小洋芋啊，亮亮，3块钱一斤，很嫩那个洋芋。谢谢照顾。炒面开张了，开张都卖了100块钱的。洋芋哪卖嘛？看嘛，3块钱一斤。还没洗的。对，没有洗，喝得点儿，有篱笆。主要是有篱笆也看起没有卖相，拿回家烧肉吃香。不谢，谢谢你照顾。慢着哈，鸡蛋开张了。哎呦，师傅你选择好匀净哦，大小均匀。那个鸭什么鸡蛋呢？鸡蛋。鸡蛋呐？哎，5盒吉生的6颗鸡蛋。结果那个篱笆洋芋超受欢迎的。对呀，就不用切了噻。30、40。我都还在35都够了噻。哦，老师。45给我。对对对，我搞错了。亮亮，谢谢你，谢谢你，亮亮。新鲜洋芋3块。哦，亮亮那个洋芋你吃了，保证回下回又来找我。那个洋芋还香。看到。好，给你算3块。是的。好，慢着，够了哈。好。那个米叫野香腰，它闻起来很大的米香味嘞。你尝嘛，我们农家自己打的。称5斤吗？好的。啊，对，新鲜洋芋。这个是农家米，农家大米。好，慢走哈，大哥。这边有没有洗的？没洗的，是新鲜的嘛？是的，是新鲜的。这个篱笆洋芋那个受欢迎的。篱笆都嘛那个多。娘娘，我给你称旺点儿。主要是那天挖洋芋的时候下很大的雨，它都沾了篱笆。一会儿带来试一试，我看你们喜不喜欢那种洋芋？喜欢的话，下回我就多带点来。何亮亮的洋芋好受欢迎了。篱笆夫妻的，我给你称旺点儿哈。好的，你选得好匀净了。给你算6块钱。3块钱一斤，2斤半。装3斤，装3斤。 9块钱。要得。9块钱。再给你抓几个哈，9块钱。皮一刮都掉了，很好洗。那你都买大的，买这种大的。5块。选不吃饭的噻。鸡蛋。这边太晒了，来吧，搬家。哇，你要这么迷你吗？你选这么迷你的，这个糙米煮稀饭很香，是不是？哎，刚才你不是来看了的吗？5块钱一斤，5块。今天土豆应该是第1名，卖完吧？土豆太受欢迎了。我们打了过后，有都还脆了的。啊，那个4块，
洋芋3块。这个打算黄不黄？它为哪样？为保护它都是黄的，为护子它都要红些。对，为保护都要红些。哦。啊，下一个那个的倒是好，我再来。可以啊。窗外雪，北风真世界，只为马上哈，来嘛。你得了哈。没有了。对。啊，手里22嘛，我一个一个的来。我手里。好。一天，从此以后天涯在无边。收你8块5哦，师傅。来，少了呀。好，好嘞，好嘞。9块钱，给你算9块钱。我也是今天过来买生的，我看到你发的那个。它卖完了，我们带了500斤，昨儿都卖完了。炒面，炒面。今天太阳都跟到我追，我要找一个阴凉的地方去卖，搬到那边去。你晒着了时候妹儿。对头，太阳今儿都跟到我追。我今天那个嘛。好。炒面对，农家炒面，那个5块钱一斤。拜拜拜拜。我下会儿有机会再来。要得。只要有空。啊。好的好的。要得。鸡蛋早卖完了。好，称5斤哈。好。慢着哈，2位慢着。好嘞，好嘞，哎，来嘛，农家面，哎，好，谢谢。哎，有点重。都是多了，我挑不动。就是好，慢着哈。哎，那种米吃了好些。对头。来，懂都晓得，那种米吃了好。好。10斤来要。刚刚10斤了。哎，刚刚。哎呀，啊，好，要得慢着。哎，好，剩最后的袋米了。哎呀，就是，好，谢谢你。对，那个出去都是大路。好，慢着哈。多少重？46块8。这个提起方便点儿。就是有点重。好，慢着哈。今天的任务完成，又到了最开心时刻。今天的营业额差一点点，800块钱。走，收摊回家了，任务完成。啊，两三都卖完了。两三只都卖完了，就是。原来你们还卖一会儿哈。好。好，明天又下个星期又来。今儿一个人呐。哦，好。海上的舰载来的风远。